真正的荒野求生究竟有多残酷？为了能赢下50万美金，特蕾莎已经在野外生存了13天。由于她的地下堡垒还没有完工，这么冷的天还睡帐篷确实有点顶不住。于是早上醒来的她直接化身成为考古专家，只是这姿势多少有点不对劲。等到热完了身，她又马不停蹄地开始搭建庇护所，收集来一大堆没人要的冷杉树皮，将其整齐地铺在屋顶上充当瓦片。完事后，在表面撒上一层木屑，一个既防风又保暖的地下堡垒便大功告成。当然，如此坚固的庇护所没有一张席梦思可不行。先用原木做出单人床的主体框架，接着在上面整齐地铺上一层树枝当床板。完事后，赶紧躺上去试了试效果。虽然没有家里的席梦思舒服，但能在野外过上这样的生活已经很不错了。画面来到内特这边，此时的他正在湖边吸收日月精华。由于之前放置的鱼钩经常被湖水吹上岸，于是他决定做个码头专门用来钓鱼。即使冬天鱼都到了深水区也能用得上。经过2个半小时的忙碌，一个简易的钓鱼码头总算完工。等到隔天清晨，内特迫不及待的就要下水试验一番。然而扛着200斤的支架还没走出去几米，他精心打造的框架居然直接散架了，实在是太倒霉了。看来想要搭建一个钓鱼码头并非易事。回到营地，内特一边烤火一边思索失败的原因。他觉得应该是自己对榫卯结构还不熟悉，再加上今天的风浪确实有点大，才导致这次行动以失败告终。于是他打算等哪天风浪小点再继续尝试。镜头来到科尔特这边，此时他的小船已经改造完成，在原来的基础上增加了2个舷外支架。今天是下水验收的重要日子，首先是测试直线行驶下的动力和平衡力，性能很给力，船体也很稳定。接着再来个原地360度的漂移。整体检测完，他表示非常满意。如此激动的时刻，必须得跳进湖里洗个澡庆祝一番。然而等他光着身子上了岸，却发现不远处居然有头灰熊正盯着自己，这下可把科尔特给吓坏了，赶忙朝着对方就是一阵大呼小叫。本想凭借着自己的科老二把对方吓跑，不料喊了半天，灰熊愣是一点反应也没有，甚至还在缓缓向他靠近。情急之下，他急忙朝着天空来了一发驱熊炮。然而灰熊虽然被吓了一大跳，但并没有就此离开，看他的样子应该是生气了。于是科尔特又迅速打响了第2枪，这次灰熊总算是被吓跑，实在是太惊险了。不知道此时的科尔特有没有被吓尿。时间来到第15天，由于乔丹最近钓鱼一直空军，于是他把前2天的存货拿了出来，看看这色香味俱全的烟熏鱼干，即使没有任何调味料也是好吃到爆炸。简单补充完牛50，返回营地的他又给木屋装了个防盗门。木门做好之后还缺少一副铰链，而这对于一名专业木匠来说并不难。先用斧子劈砍出一块大小合适的木头，接着用锯子在上面开出一个凹槽，然后用铁丝把它固定在墙壁上，最后在凹槽的一面贴上一块木板。完事后把木门装上去便大功告成。但即便如此，乔丹依旧不满足，他又找来树杈做了一把门栓，将其装上去的瞬间，乔丹顿时找到了家的感觉，只是不知道他会不会因想家而就此退赛。画面来到内特这边，看着松鼠在眼前晃来晃去，自己却只能喝水充饥。此时他的心里别提有多难受了。上次建造码头失败后一直在反省，为此他专门做了针对性的改动。今天他打算趁着风浪较小再次下水尝试，这次总算没有入水计划。安装好了支架，他又找来几根原木搭在上面作为桥梁，完事后在顶部绑上一根巨型钓竿，这样他的码头就算是正式启用了。几个小时后，内特过来查看情况，没想到刚拉起来就有收获，虽然看起来只有不到2两半，但这却证明了他的努力并没有白费。回到营地，将其烤至里焦外嫩，一口下去嘎嘣脆鸡肉味，蛋白质不知道是牛肉的多少倍，本是一口就能吃完的东西，硬是被他吃出了菲力牛排的感觉。时间转眼来到第17天，由于长期补充不到蛋白质，罗斯只能靠着海草勉强充饥。为了避免被饿得原地吃席，他今天打算编制个捕鱼笼，只是这手工看起来多少有点草率。完事后来到湖边扔进水里，至于能不能捕到鱼则是全看天意。看到这里，我只想送给他2个字：牛逼。等到隔天前来检查时，不出意外的鱼笼里连半根鱼毛都没有。无奈之下，他只好回去继续摘浆果充饥。不过随着冬季的来临，这些浆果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减少，如果他不能尽快找到稳定的食物来源，等待他的将只有退赛。画面来到科尔特这边，昨晚他梦到自己正在吃自助餐，只是还没等他吃饱就醒了过来，看来只能把希望寄托在钓鱼上了。趁着天色刚亮，他驾驶着自己的小船便出了发，随便挑了块深水区抛下鱼线。不久后果然有鱼咬钩，只是刚拉出水面就挣脱了。接下来3个多小时连续出现了4次相同的情况，看来他的钓鱼技术还有待提升。然而正当他心灰意冷准备靠岸时，
终于钓上来一条红鳟鱼，虽然看起来只有不到2两半，但这条鱼却给了他足够的信心。第一次出门钓鱼就没有空军，这说明他打造的小船还是有点用的。接下来他只需每天钓上1条鱼，那50万美金的奖励就非他莫属了。时间转眼来到第19天，为了缓解自己内心的孤独，乔丹将家人的名字刻在了木屋上。完事后又用树枝做了个简易的烟斗，为了证明这玩意确实有用，他还特意往里面塞了点树叶吸了一口。从他满脸陶醉的表情就不难看出，这货指定是个老烟民，可能是这一口下去勾起了他内心的某种情绪。看着湖里成双成对的野鸭，乔丹顿时想到了自己的妻子和女儿。或许有时候打败自己的并不是荒野中的残酷，而是内心深处那颗无法忍受寂寞的心。回到营地思考了半小时，乔丹最终还是拨通了节目组的电话。This is Jordan. I am officially tapping out. 随着小游艇的缓缓驶来，乔丹成为了本赛季第2位退场的选手，实在是太可惜了。没想到拥有豪华别墅的大佬居然败给了孤独，看来想要在野外长期生存下去也并非易事。而随着乔丹大神的遗憾退场，目前场上还剩8位参赛者，接下来他们不仅要面临食物的匮乏，还要时刻接受孤独的考验。究竟谁能生存到最后拿下奖金，还真不好说。